Yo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刘佳明。所以这一支影片呢，我就是要来让你们知道，我在拍影片之前和在拍影片之后，我都会做些什么，就是会准备什么啊，会怎么做啊，就是来让你们知道，其实我做的东西都非常非常的简单而已。拍好影片，全部东西在手机完成，所以我就来让你们看看吧。接下来就是把窗门都关掉。然后再把所有灯都打开。Yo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刘佳明。接下来就是把影片都传输去手机，但是你们也知道传输的过程真的是很慢，所以我在传输的过程呢，我都会在 YouTube 看一下影片，等到影片传输好。是的，接下来呢就是剪影片，你们也知道剪影片的时间是非常非常的漫长了。虽然剪影片是一个非常非常累的事情，但是剪出来呢是非常非常的有成就感，然后你们看得开心，我们剪得开心，所以我都会尽量把每一支影片给剪到最好。虽然用手机剪影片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有限制，但是我都会尽量把影片给剪好，基本的东西我都会放在影片里面，字幕啊这些。把影片给剪好后呢，接下来呢就是把影片的封面给做好。那我做影片的封面呢都是用这一个 PixArt 来做的，你们也可以去下载，我是觉得蛮好的啦，它可以把人啊这些给剪出来。缺点就是我觉得字体的方面呢太少了，但是我也会尽量的把封面给做好。虽然用手机做缩图也是非常的有限制了，但是我会尽量的把每一支影片的缩图封面给做好，做好，做好，再做好。影片已经上传了，就是这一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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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一支。现在我这个时间还没上传，我是在星期五，7月24号上传的，所以你们看了吗？记得去看哦，哼哼。所以对啦，就是这样的简单。虽然可能对你们有些人来说可能好像很难的样子，其实不难的啦。以前我也觉得很难，但是你慢慢慢慢慢过了，就其实很容易罢了，就是这么的简单，做好了，影片就这样子诞生了。所以呀，我都是从手机完成的，所以我现在是有打算要买电脑，因为在手机做东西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有限，所以我想要买一台电脑作为自己剪辑的东西，就是 YouTube 的东西。所以我们的影片就到这边了啦，谢谢你们的观看，我们下一集影片再见，哼哼，拜拜。那为什么我会想要拍这样的影片呢？一方面呢，也是为了让我长大以后看，原来在器材这么少的情况下也可以拍出一支影片。虽然那一支影片没有到很好，效果没有到很好，但是还是可以拍影片，就可能长大后看回这一支影片，也蛮佩服自己会做出这样的东西。你们也可以尝试拍一下，就是来当做纪念，纪念一下啦。YouTube 也就是让我放一些影片啊，来纪念一下的。